个就是我刚刚跟大家讲的遇见情缘，就是你可以在里面交到朋友哦，然后你还可以跟里面的 NPC 培养好感度，然后它有这个婚姻的系统，所以你可以在里面跟别人结婚。遇见神州这个游戏呢，我本人也有玩哦，然后大家到时候可以去下载来跟我一起玩。